欢迎回到最在地的港都新闻。现代数位家庭生活少不了高速光纤网路 HD 高画质电视节目与高效能的硬体设备相陪衬，如何选择适合自己的固网有线电视业者，恐怕是多数人共同的困扰。而配合政府有线电视数位化政策，强调多种服务合一的有线电视业者究竟能给予哪些回馈，同样值得关注。舒服的转开电视机，搜寻自己喜爱的频道，是很多人共同的习惯。时代不同，现代数位家庭的概念重新被定义。就算拥有高画质电视机等先进的硬体设备，搭配的软体实力同等重要。数位家庭的话，首先它的书房一定会有电脑嘛，不管是桌上型或是笔记型，都一定有电脑。然后第二个就是它客厅的电器设备一定要是比较最新的或者数位的哦。可是这些电器这样子不够，要透过一条网路让电脑，然后我们的电器设备，所谓的电视机，然后还有我们的保全设施，把它这些装置形成一条区域网路，这样的话才能是成为我们的现代的家庭的数位家庭上网的功能，和电器的功能，和保全的功能改良做伙。安尼的时阵，只有装 BB 宽屏和 BBTV。才是现代的数位家庭。拥有引领潮流的数位影音享受，软硬体实力皆不可少。看电视的习惯也已经进化到能和网络一线合一。在台湾目前的上网方式，可略分为固网、无线上网以及社区网络。要怎么选择才能符合实际需求？让有线电视达人教你几招。上网有分为固网跟无线上网，不过目前的无线上网那是比较不稳定的。因为咱作者等于拢讲3G 咧上网，3G 又是3.5G， 等于时阵你若要登录也好，也是要用一个物件，它都一直在画圈圈。哦，这是作者人拢有诶经验。啊，不过即马是国外内底，所以在国外的话，我们还是以固网还是为主流。哦，譬如讲，而且有线电视诶上网，在美国是有线电视上网是上侪人使用，超了60%以上。所以啊，阮 BB 宽频就等于就是有线电视上网。然后在我们 BB 宽频，佮比其他固网佮较俗，然后有一个就是1000块看边镜，互大家当厝来看。有线电视从传统进化到数位，目前现有的频道大幅更新，涵盖 HBO 四个频道，其中包含 HD、原创、强档以及温馨家庭等。另外，知识型高画质频道，像是 Discovery 或者旅游、美食以及韩流文化，还有运动迷最爱的国外运动频道等等，各种 HD 高画质节目，透过电子选单，可以精准掌握收视时间外，录影功能更让精彩节目不错过，生活更便利。因为现在人拢总买电视，大部分是平面电视嘛，哦，还是 LED 的嘛，啊，伊个拢是强调伊是 Full HD 嘛。可是有 HD 的那个电视机是不够嘛，因为没有 HD 的节目的内容它是不够的，所以我们现在在看电视的话，我们看的电视的话，现在的趋势是在改变的哦。现在首先已经被等了 5 数位电视，再来我们要推的话都是有高画质的节目的内容，让它可以去看哦，而且各级的互动的功能哦，可以看电视不止在看电视，一把节上升电视，我们不要被电视所主宰。然后这样有一个小小案例，就是我有一个朋友，不能看安尼类比。哦，伊是迄个啥物？伊是卖大卖场的时阵走去买电视，啊买回来的时阵，伊是到一大卖场看下电视，因为电视一大卖场伊拢放蓝光的，哦啊伊画质足水。啊，不过买回来的时阵，为什么看起来一点雾？他以为他是老花。啊，我一天我去因家我来看，我。欸，你若看咧 HD 的啦，这个部分哦 ，HD 的节目按往来了的改变啊，吼，爱的去装，结果伊等于看了，哇，整个都开了，那层雾已经不见了。他以为他的老外都不用去看医生了。现代人越来越讲究生活品质，怎样才能轻松拥有数位新生活，是很多人共同的疑问。但不管讲究的元素为何，为了推广，有线电视业者回馈收视户方案多多，让收视户能从各种不同的选择中，创造属于自己的数位生活。港都新闻黄子谦、潘志光采访报道。